片吗？我去叫我妈去。来来来，都出来吧，咱们拍个照片。拍照片？合影啊？好嘞，看我笑得多开心。嗯，拍照片，我去叫我妈妈去。妈妈，妈妈，他们拍合影呢，你不拍吗？嗯，我姥姥也来了。谁把你姥姥叫来的？肯定是我妈呗。你拍个照，你还叫你姥姥？嗯，我怎么这么不爱听你说话呢？哼，哎呀，一点人情世故都不懂，要不叫姥姥叫谁呀？我都不稀得跟你玩了。你过来，那里都是虫子，快出来，快出来吧，那都是虫子。我追你，你跑吧，我追你。哎呀，救命啊！又被他俩排着了。刚才你姥姥在，我们没好意思排你。现在你姥姥走了，嗯？别闹我儿子，我们跟他闹着玩呢。你看，我们就是跟他闹着玩。什么闹着玩啊？你俩没轻没重的，把他弄伤了怎么办？不会的，你看。我就是这个力度，行吧？哎呀，我还是抱着我儿子吧，我的大老儿。哎呀，真俊呢，大老哥，妈亲一个。哎呀，好乖呀。哎呀，稀罕不够啊。嗯，行了，咱们找你姥姥去啊、嗯。走，我不想去，我想在这儿玩。你撒手，撒手。咱们一起去玩吧。嗯，我俩想歇会儿，不想去那边。嗯，这儿真凉快呀，小风嗖嗖的。哎呀，这个小花牛为啥老跟着咱俩呢？嗯，我不跟着你俩玩了，我跟我妈妈玩吧。他俩太坏了，老是骗我。哼。嗯，好热呀。热的我想找个凉快的地方来一个烤鸭趴。嗯嗯，他们去哪儿了呢？怎么一个都不见了？我妈妈也不见了。算了，我还是走吧，找一个隐蔽的地方藏起来。碰见了大姨二姨，快走吧，你妈妈接你来了。我妈妈接我来了吗？妈妈，走吧，跟我找你姥姥去。哎呦，我不想找我姥姥，我姥姥那蚊子多。那你去找个阴凉地方藏起来。好嘞。